姐，在江湖中长棋，在江湖中快乐。各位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江湖清谈节目，我是胡玉清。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2018中国围棋之乡联赛普陀分站赛的一盘棋。这盘棋的对局双方是由上海静安寺街道队迎战上海普陀队。围棋之乡应该是说中国围棋协会重点打造的一项赛事，受到了全国各地的一些参赛队围棋之乡的一些重视，大家纷纷组建一支非常强的队伍。而这次这盘棋的对局双方，上海静安寺街道队是由廖新文，也是一个围甲选手，作为教练和队员领衔。首先我们可以先介绍一下，这是一个团队赛，是由每个人可以下18到22手棋，具体下18还是22步是由教练确定的，而每个队可以允许有一名职业棋手，职业棋手是不限户籍，可以作为教练和队员同时上场，而其他的必须为本地的围棋之乡所属地的业余工作或者学习或者户籍所在地的业余棋手组成。上海静安寺街道队应该整体实力还是比较强的，职业棋手就我们刚刚介绍的廖行文来担任教练兼队员，而我们队员是有我、那个唐崇哲、陈思、胡子珍、叶凌云，应该都是由业余六七段的一些棋手组成。而上海普陀队也是非常有实力，他的是由职业棋手邱俊九段来挂帅，作为教练和队员来担任这次重担吧。然后队员有王新宇七段等等，非常有实力一些年轻新锐。好的，我们先进入到这盘棋的对局中。这盘棋经过拆先，应该说是我们是拿到了黑棋。在之前的两轮比赛中，我们两队都是以两战全胜。全国围棋之乡共是有32个队参赛。这盘棋应该说还是至关重要的一盘。我们首先上场的是叶凌云。黑棋叶凌云特别喜欢这样一个对角小目的一个布局，而且挂角三尖夹，他特别喜欢战斗，三再挂角，白棋小飞，黑棋逼住，可谓气势逼人啊！这个时候我觉得黑棋尖顶一个也没有什么大问题，既然白棋脱先了，黑棋非常有心情去惩罚这一手。白棋如果长，黑棋飞，这个战斗黑棋不怕，因为在这里手数相等，这里手数都相等的情况下，黑棋先动手总是有利的。实际上黑棋逼住，气势尽管很逼人，但白棋一反夹，这一带形成了一种彻底的乱战。首先我是不太喜欢这样特别混乱的一个局面，像这样乱战很容易一招不胜就这棋就不好下了。这步跳我觉得有点缓，首先在这个局部花了2手棋，跟这个比还肯定这两个稍微差一点，所以这里感觉有点亏，不太肯。白棋大跳，这时候感觉还想尖顶，或者甚至小尖一个，甚至在这尖顶或者拆一都是可以考虑的，想点办法。甚至这一手也是很有意思一个，白棋如果走，黑棋搬，白棋如果搬，黑棋就退，这个感觉是比较有趣的一个下法。这手过于生硬，当然也是叶凌云的一个棋风吧。白棋走这，黑棋尖顶，先把白棋跟搜了，这确实也是他的一个风格，希望大家对跑。白棋其实可以考虑走这，黑棋就跳，白棋再这样战斗，甚至震都可以。白棋走这个，黑棋应该搬这个，白棋挡下以后，我觉得黑棋往这里走一个应该是比较可以考虑可以参考的一个图吧，但这显然不符合黑棋的叶凌云的一个风格，他要把这个给飞了，继续让你成为一个孤棋，希望你重点大家乱转。白棋立，但实际上后面一手我觉得这不是风格的问题，过缓，这步小尖太缓了，这黑棋这一手感觉是棋形的要点，很想马上走，白棋如果压我就退，这样可以借进行棋，白棋如果长，黑就顺势拐出或飞出，这样对白棋的威胁要大很多。
将来飞一下都是很舒服的形状，或并或者飞，就是感觉这部点是骑行的要点。虽然黑棋尖一个有点积，尽管是积蓄力量，但有点太缓了。白棋可以考虑拆个一，实际上这手棋也是相当不错的一手棋。应该说下到这里的话，应该是白棋更为有趣一些。黑棋拖，这盘棋下完以后，我们也有电脑复过盘。下面一手应该说是最让我惊讶的一手棋。这个下成这样的话，作为我们人类棋手，一般来说就两个考虑，一个打吃这个，一个粘这个，一个做劫。然后电脑推荐是粘这个，这个对于我们来说，整个又一次颠覆了我们的围棋观。我们只走这个的话，显然不利。白棋提劫，这个劫黑棋打不过，而且很重，将来白棋甚至有可能扩大劫帧。而实际上他是选择翻打。我们来看电脑的意图，电脑走这个，他希望下成这样，再靠出。这个图其实白棋直接团是不行，白棋要搬，黑棋走，白棋吃。黑棋如果长的话，电脑后面推荐两个图。长完黑棋一跳，黑棋可以先挡掉，再一跳，这也是一盘乱战棋。确实，可能他认为这样才有些头绪。另外一个推荐他是吃这个，再打这个。这两招棋界确实也是令人惊讶的两下。黑棋立，走，再走，这棋确实非常凶，再一跳，这也是他可以推荐的一个图。他认为这样不这么战斗，这棋黑棋难以为继，不太认可这样翻打的一个下法。黑棋打吃，但人跟人下则完全不一样。黑棋一夹，在电脑看来，白棋这是一夹，黑棋这棋就很难下了。黑棋只能走这个。黑棋单扳的话，白棋就吃过，这黑棋几乎一无所获。黑棋只能走这个，弃子。其实这个拐过不行，拐过被白棋一长，黑棋太危险了，甚至一贴黑棋就已经死了，黑棋只能弃了。白棋走这个，白棋，白棋搬，黑棋搬，黑棋通过弃子形成一个转换。但这个图我觉得确实是白棋好。随后所以说白棋下一手走出了本局的一步特别大的问题手，那就是走这个。这步棋是一步很有疑问的一手棋。只是黑棋获得一个良机，黑棋只需要冷静粘上，这白棋这些外面这些子都成为了一个残子。但叶灵云的追求还不至于此，还要立下，非常狠啊！白棋这时应该先断，白棋又这里白棋连续出现了一个失误，应该是先断。先断的话，黑棋不能虎的话气不够，被白棋一小接，黑棋就死了，黑棋只能跳。随后白棋再打吧。这是一个正常的一个构思，粘上，这是一个正常结果。实际上白棋我们可以看一下和实际上区别在哪。实际上白棋先断打，先确保自己做活，黑棋走，白棋提，黑棋粘，白棋这时还是要断，不断这棋没法下了，只能断。但断完以后，黑棋显然不可能再走这个了。那这个棋形黑棋实在是选择搬出而不走这个，这差的还是挺多的。白棋压一下，先加强自己。尽管这里应该说是突招变故吧，但这时还是要马上冷静下来。白棋一跳，好棋。护住。其实黑棋这里下的也有些风险，白走这个，黑吃。这是白棋有个棋，白棋应该立下，立下更厉害一点。黑棋只能吃这个，白棋粘上，黑棋提，白棋虎，白棋可以形成一个转化，黑棋比如说跳出，白棋就把这个断了，可以去形成这样一个转化来寻找机会。而实际上白棋这一单把这一粘上后，黑棋白棋先虎了一下，黑棋刺了一个扳过，这个局部明显是黑棋得分了，在左上角这个局部，因此基本挽回了布局上这步黑棋接的一步还手。下车这样的话，双方
应该说几乎又回到同一起跑线，是黑棋稍微优势一丁点的局面。下到这样的话，这第一棒应该也就这样结束了，双方也就进行了一个换人。在这里我们可以聊一下这个中国围棋之下联赛的一个赛制，它总共是有32个队伍参赛，有32个围棋之乡。围棋之乡评定是一定要举办过，在对围棋的推广和普及是有做出卓越贡献的，才能评为围棋之乡。就比如说上海有几个，上海有静安寺街道曾经举办过多次围甲，还有绿林职业巅绿林巾帼职业那个巅峰对抗赛。啊，普陀也多过作为多年的一些个围甲的主办方、承办方，而嘉定更是在上世纪80年代就举办过多项围棋赛事。然后再像其他一些地方，就像江西的丰城啊、洛阳啊，都是一些著名的棋城。所以围棋乡都是一些围棋普及发展非常好的地方。而这32个围棋乡组成的一个联赛，应该说是非常精彩。而赛制很有趣，总共32个队伍分成4个组。每个组为一个分站赛，每个组的前两名可以获得出线权，进入年终总决赛的一个资格。而我们是被分在了上海普陀，我们的对手就是这次的主办方上海普陀队。应该说要取得前两名还是很困难的，江浙沪一带的这个分区还是非常厉害，像吴江这些队都非常强，所以这盘棋我们都是竭力的去争取胜利，也在排兵布阵方面做出了很多的一些动了很多脑筋吧。其实我们和普陀队本身也是都是非常熟悉，都在上海，在比赛之前我们也作为一个训练也和感受了一下。当时我们是在廖行文不在的情况下，而且还隐藏了1到2名主力的情况下，两盘棋都赢了全主力的他们。当然我们也没有任何的一个大意吧，因为这个赛制是一个接力赛的赛制，每个人可以下18到22步棋，偶然性还是非常大的。所以这盘棋因为跟出线非常有关系，还是得到大家非常的重视。好的，我们接下来回到棋盘中。搬过的时候我们觉得这棋渐渐稳住了，因为我们后面棋手也比较有实力，综合实力还是我们自己感觉要稍微强点，愿意把这棋拖到后半盘。但是高挂黑棋接甲，继续步步为营，白棋飞，黑棋突过，白棋撤。这个局部白棋转身还是很明智的。首先黑棋不能下这种，这一带的话被白棋这里一逼的话价值特别大，黑棋是甚至单拆个二都是可以考虑的。白棋走，黑棋把这个出头，甚至逼着飞这个出头都可以，这手棋的价值比想象中要大。其实黑棋走这个的话，白棋可以考虑先往这掉一下，再往这走也是可以的。实际上白棋飞，黑棋走，白棋长，这是一个局部的场合定式。局部应该是黑棋不错，但全局白棋也可以接受。这次我们觉得白棋还是应该飞一下，这个飞的价值非常的大。实际上白棋拆稍微缓一点，黑棋飞，要点。接下去白棋这手棋又有点缓，当然这棋肯定要下，不下来被黑棋走过来的话，白棋这块棋还要被攻击。但这手棋白棋可以考虑盖住，黑棋如果走，白棋连扳，这是白棋要稍微下的紧凑一点。因为这一带上面已经没有什么价值了，这一带黑棋完全可以，白棋完全可以让黑棋在这里多走棋，而白棋走在外边。这时候又缓了，下到这个局面的时候，应该说是黑棋渐渐占据了上风。随后黑棋点，开追究白棋的棋形，哦，黑棋飞出，这也是很大的一手棋。白棋跳，一方面也瞄着黑棋棋形弱点，如果白棋跳完以后将来有这个手段，有尖了扳的手段，是因为有了这手棋的接应。我们可以看一下，它是粘，有了这手棋的接应以后，白棋有这个手段，隐藏了这个手段，所以黑棋得应，黑棋冲。这时候我们上场是唐崇哲七段，他棋非常的稳重厚实，而且爆发力非常的强。点追究一下白棋的棋形，这一带应该下得很好。
好，所以黑棋一跳，这时黑棋实在是走了这手，这手棋由于过于凝重，我觉得黑棋这时候其实飞一个跳一个，把这次把这个毛病补一补，白棋这个并不成立，白棋就黑棋就把这个毛病补一补，这棋现在黑棋可以吃这了，有了这手棋接应以后，把这黑棋补一补，白棋黑棋已经是完全可以满意的一个局面，这个是过于执着的一手棋。他要求白棋马上下决定，你白棋只能逼着白棋补，黑棋再顺势一跳，其实不一定便宜这两个交换，因为本身肯定还是想贴住的，这个目数上还是亏了一点。跳，白棋刺，黑棋粘，白棋飞，黑棋棋轻轻松的一挂。这棋应该说是黑棋下的很简明，白棋如果此时继续跟着走的话，黑棋就飞一个，这样的话感觉白棋机会就不多了。我们可以点一下目数，黑棋十目，二十、二十一、二七、二八、二九，上面三十、三五、三六、三十六七目肯定有，三八就四四一、五十六、五十、五十六、五十七，对吧？这棋五十五目肯定有。五六七八九十，白棋点的出的只有十目，而这里一带要成四十目，三十五到四十目，那肯定还是有些困难的。所以白棋接冲。这时候，那个唐崇哲局后说，他这时觉得优势很明显。其实作为黑棋来讲，即贴出白棋，也不知道白棋要下什么，黑棋就长，就跟着一步一步下，其实也很简单。黑棋这块做活棋肯定没有问题。黑只要把这出来的话，把白棋这限制住，接下去白几乎马上要补，补了黑棋再冲回，也完全没有问题。如果不补，白棋往这下棋，黑棋就逼下，这个黑棋得到的价值远远超过这里的损失，所以贴出棋也是很简明的一步棋。实战他肯定，这是肯定是唐崇哲一个理想图，一跳，白棋如果走这个，黑棋就一飞，这棋其实可以。他觉得这样下的特别简单，因为白棋这块没有活，还可以进行一个攻击。但实际上白走完黑棋长的时候，我觉得黑棋还是应该跳。跳白棋走哪，如果联络一个黑棋挡下已经很满意了，没有必要下这么凶。实际上黑棋飞这个下的很凶，白棋长势应手，黑棋粘。下到这个时候，这步棋我觉得还是直接导致了一定的局面的混乱吧。白棋贴，因为这个一旦双方战斗站起来了，可能这一带就再下不着，这个跳就跳不着。而这个时候，如果我们跳一个，确实白棋已经不太知道下什么，白棋只能靠，可能是他是担心靠了长，那黑棋是就贴下，或甚至再虎一个，这里的目数并不是特别大。破掉目数，白棋黑棋只要把白棋全局中央控制住，这棋优势应该说还是很明显。白棋如果往这跳的话，黑棋再出头，只要把白棋一分段，这里白棋保卫特别的薄。这棋白棋如果贴，黑棋往这一冲，这几乎就已经出问题了。而白棋贴的话，黑就顺势贴出，白棋估计只能继续补，那黑棋再把这个挡下，这应该将来还有这种各种搜刮，像这样的棋应该是很好下的局面。这步还是有些超之过急，其实挺担心白棋在这个局面就挡下也是可以考虑的一手。黑棋这里究竟能攻出什么东西？黑棋这里白棋小尖或者走这黑棋有可能会发力，有这样的一个发力的好手，甚至黑棋走这白棋就小尖。这里黑棋真的要下决心吃白棋，还是要下点决心的？实际上白棋自补也是稳妥的一手。黑棋走正，白走，黑棋挤，这个时候这个战斗还是非常的关键。随后这个时候双方都换上了自己对周两名最强的棋手吧，我们换上了廖行文七段，而对手换上了邱俊九段，也可见大家都认为这个局面已经是非常的关键了。
白痴闯，白痴又冲了一下，这步棋非常的鬼。如果黑棋度过的话，那就明显是一个亏损了，将来有眼位的亏损，打吃完这个也是先手。而实际上黑棋断以后，这里暗藏杀机，所以这步冲应该说是非常鬼的一手。随后白棋开始拼搏长头，如果这次白棋粘的话，黑棋再跳，这白棋几乎或者黑棋正，这几乎白棋就没有任何机会了。长断，这战斗形成，黑棋先跳，白棋冲，就招招都是最狠的。秋菊的棋本来就是撑得特别特别紧，然后在这个局面下，他又觉得现在形势不利，所以就决定拼搏。这几下都是最凶的一个下法，打吃跳。其实黑棋我们在研究室觉得黑棋其实这么下的话，这棋也没有什么特别害怕的地方。白棋粘，黑就把这个吃了，白棋冲的话，黑就把这个再断了。这棋也特别简明，大家走一走，黑棋只要把这个空限制住的话，收获已经很大，而且这随时可以吃一点。实际上黑棋打吃的跳，这也没问题，这他觉得这白棋终究是过分的，这战斗黑棋肯定不怕，作为白棋来说也没有变化，眼一闭先挡下再说。此时黑棋可以面临的选择特别多，当然这第一手肯定是要断，白棋吃，黑棋长，白棋走。这个时候黑棋面临了一个选择，因为作为白棋来讲，作为劣势一方白棋来讲，这么拼确实没有任何问题，而且是一个接力赛，因为我们后面两棒实力上还是相比对手要占据一定的优势。邱俊肯定是想把这棋尽可能的就在这里决出胜负，从这个角度讲，绝对是战术上绝对是成功的，绝对是有必要这么下的。而现在作为黑棋，我们优势一方选择反而是很多很纠结。第一个，其实黑棋长出来，这个局面，这个战斗绝对是黑棋主动，白棋只能贴。黑棋把这个粘了，或者走这个，贴一下把这个回贴，这个白棋已经是也是非常的困难，并不是特别复杂的一个局面。另外一个黑棋还有一个选择是可以先把这个给吃了，这个靠是好棋，靠白棋粘，黑棋断，白棋粘，黑棋跑，这个是白棋跑，黑棋长，这局部黑白棋是死了。但黑棋长完以后的一个纠结地方，就这个靠就没有了，这个靠的手段就不复存在了，因为再跑的时候白棋可以打吃走和加死，这两个子走完以后就没有了。这时廖新文就面临一个特别痛苦的一个选择，这如果是一个个人赛的话，我觉得他很有可能会长，他考虑到是一个团体赛，然后我们后面又有优势，这个局面确实这样靠的话优势也特别清楚，所以他选择了这步靠。但是这个时候我就想聊一下这个优势下的一个纠结吧。其实我们经常也聊到什么样的棋最难下，大家所有的棋手都认为是优势的棋，尤其是稍优的棋是特别的难下，一方面特别想追求简明，但追求简明的时候往往会伴随着一些损失，但这些损失在不经意间就会导致一种逆转，然后有的时候又不愿意退了，这样尤其这样输的棋输多了以后，任何一个棋手都会被优势下逆转，这是非常正常的一个情况，尤其在步步退缩以后输半目，那种痛苦就别提了。但有的时候就这样输多了以后也会总结，就觉得优势棋还是该怎么下怎么下，不愿意退了，但有的时候就悬给崩断了，这样的话很有可能就一个局部就亏损回去了。所以优势下的棋还是要保持一个平常心，做一个最理性的一个决定。但说起来容易，但真正的做到，我觉得这就是一个棋手的一个实力的一个体现吧。像巅峰时期的李昌镐，那他确实非常非常厉害，在优势的棋的一个把控下。而现在的李世石选择的就是他逆转能力又特别强，所以优势并不一定是好事，还是一定要打起非常大的一个精神吧，把这盘棋继续的下下去，丝毫不能任何松懈。好，我们回到棋盘中，实战他经过一个考虑，廖新文这时肯定特别的纠结，因为这个长尽管好下，但
你说要赢这棋还不见得要赢，尽管黑棋粘也是先手，白棋只能跳，黑棋这一，但是要搅还是能搅一搅，比如说搬了一虎，还是可以搅一搅，但应该是问题不大。其实走这个还是挺白棋赢面挺危险的，如果走这被黑棋一走，这基本上就完了。所以黑棋长了一粘，这棋罗浪局后我们来重新来再下一盘的话，我们肯定会选择这样的一个变化。这样确实白棋如果拐，黑棋不要加，加被白棋加出来，黑棋完了。黑棋可以靠，再加这个，这个局部死了，白棋走着，黑棋这我们有一点棋力的那个爱好者肯定已经看出来了，这个是一个乌龟不出头，对吧？那这样一靠，这三个棋筋靠死，那白棋总不行。所以白棋如果跳的话，我们刚才也讲，黑棋往这一走的话，这块白棋很危险。所以白棋如果要坚固的话，可能只能往这团一个。但黑棋这一带先手太多，比如说病啊、猴啊都是先手，在一小节，白棋依然危险。所以如果再下一盘的话，我们可能会选择这样的一个长的一个变化。但世界上从来没有再下，这只能是复盘总结，而不会是再下。直让黑棋靠，白棋把这两个吃了，黑棋吃。廖行文当时的一个判断肯定是觉得这样是最简明的一个图，确实他的判断没有任何问题。这样下确实黑棋优势依然非常大，白棋管。但邱俊的比赛经验确实在后面得到了非常好的一个体现。下成这样的话，应该说如果这里黑棋全部是实地，确实怎么下也都赢了，只要稍微把白棋控陷一些。但如果我来下，我估计我当时第一感我觉得这棋总应该还是应该去活它一下，这不可能死啊，这往这走一会儿打一个，在这么大一个空间内不容易死，这样的话赢棋的概率更大一点。但廖行文呢，错就错在廖行文的判断太清楚，他觉得只要把这个空稍微陷一点就够了，没有必要去再冒任何风险打入。实际上这步靠，而且邱俊确实下得特别鬼，他这棋就是在感觉时间不够的情况下像打僵一样靠了一下，然后这步靠让廖行文出现了一个致命的失误。这棋黑棋只能顶，客观讲只能顶，顶一个的话这棋白棋稍微便宜点，将来飞黑棋就跟着走一个，这没有什么大不了的事，决胜还是在这里。白棋这棋可能还是要想办法杀黑棋，如果走这个黑棋稍微消一消，这棋还是赢了。但实际上廖行文也没多想，他觉得这步棋打架没什么大不了，就往这靠了。他想这里你这个角上还能做出两个眼吗？这里看一下没有眼，这里还能做出两个眼吗？另外这里还有个跑，所以他先把邱俊先把这个征子给消了，走一粘。其实邱俊已经看到这里面的一个变化，这里面蕴藏着杀机，但他没有动，我们一会儿再看。我们先看一下邱俊下了些什么，先靠这个下稳下后，然后这个时候黑棋有一个良机，就是往里拖，拖肯定比长要好。实际上黑棋觉得追求简明长了一个被白棋挡住，黑棋拖，白棋如果挖黑棋要走，黑棋虎一个，这其实无论如何不可能死在里边，白吃一个，黑棋又小尖一个，白长黑就挡上或者小尖，这棋几乎已经活了，或者跳一个，这都是眼睛或虎，这不可能死，白棋只能吃，黑棋长，黑棋这样黑棋的目数要好很多。实战黑棋长走，黑棋再一小飞，他就这个都可以不要都无所谓，这棋赢的特别多。然后邱俊也是，邱俊往这一粘，下后自己黑棋一飞，白棋一挡，这都是黑棋完全是在一些减支，把任何有可能会产生一些分歧的地方全部下掉交换掉定型，然后一尖，这尖的时候是一部胜利的宣言。因为在他看来这棋肯定赢了，白棋如果挡黑棋跳，白棋走黑棋就跳过，盘面十目以上不可动摇。然后实战问题就出在这一尖以后，关键黑棋把这一带的变化全给走干净了，
而这时白棋图穷匕现，下出了这步靠的鬼手。这也是正是我们包括我们整个团队，这当然不是廖先生一个人责任，这我们当时整个团队都漏算这步棋，处于一个过度乐观的一个局面情况下出现了一个突然的变故。走完这个以后，我们发现这棋已经是非常非常困难了，几乎已经是不知道这棋怎么下了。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意图在哪里，这棋不一定是在很早以前，但白棋在冲这个示意手的时候就应该已经看到了这步，这个并不难发现，这里看到这里有半个眼的可能性。然后黑棋如果是阻度搬，黑棋如果是尖这个阻立下阻度，确保那边没棋，那白棋这里，白棋有这个的手段，黑棋直，黑棋首先不能走这个，走这个白棋一冲一粘，这个实在扛不住了，这黑棋只能退，还不能挡，挡其实就已经没有意义了，退肯定也不行，退走完这个，这整个气都没了，冲，这黑棋杀气肯定杀不过，都是一路两路要联络，联络半天，如果挡的话，白棋走一长，白棋其实也不用走什么，只要从后面收收气，这黑棋也依然没有几气，这也不行，这个时候那只能吃这个，白棋打吃，走这个立，走这个，这白棋已经有一个眼，然后再一接两个眼，有了这个子以后就可以有两个眼，那如果没有这个交换的话，这无论如何做不出两个眼，黑棋要顶住这个无论如何都没有眼，所以白棋这一靠就起到这个作用，随后所以说白棋刚才靠的时候黑棋只需要顶住就没有任何问题，但当时就是这一招水手导致这里被白棋又做出两个没有两个，这里是本来没有眼的地方出了半个眼，这里本来只有半个眼的地方变成了先手一个眼，那这一带出路就太大了，同时黑棋犯下两一个是没有看见，另外一个是没有注意，都是两个地方的粗心大意直接导致了这盘棋的翻盘。那走完这个以后，黑棋局部最强是搬这个，走这个，但不幸的是这棋很不巧，白棋走这个，这个也是破不掉的，因为有了刚才这个交换破不掉，黑棋只能扑这个，这个局部杀法尽管是很精妙，黑棋不能单冲，单冲的话白棋单粘是冷招，这已经有一个眼了，黑棋只能扑这个，再扑这个，如果白棋粘的话，那黑棋局部可以冲这个，但首先白棋粘完以后，我们刚才讲过这里可以看成这样一个棋形，可以看成这样一个棋形，这里已经是有一将近要先手一个眼了，扑完以后黑棋这两个白棋必得其一，所以这个图也杀不了，这一下子就黑棋就感觉就整个整盘棋整盘棋的辛苦一下子就付诸东流了，那怎么办呢，确实已经没有办法，被这步一夹以后，关键还是这步棋太大意了，而且我们在整个之前看着别人冲，其实这步冲是一步很明显的一步，应该说是有目的性的一手棋吧，这步冲，否则别人好好的下着下着不可能先送你一下，然后白棋这步靠我们又觉得是别人打了一手，但其实这两步棋是有用力的，尤其这两我们的警惕性还是远远不够，这两步棋的警惕性实际上被一夹的话这棋其实很难办了，那这个没办法只能加这个，白棋度，黑棋如果吃这个的话，那白棋这一扳就形成了一个结针，这个结确实也打不过，这都是本身结，如果这块被活的话，然后我们就会发现痛苦的地方在哪里，痛苦的地方是白棋这里下的铁后，所以说邱俊这步这里其实这步靠我觉得如果正常稍微大家正常下的话并不难发现，而真正巧的是他靠完以后黑棋一夹，他下特别冷静，他不动心，他没有马上着急要出你的棋，因为当时还是这样一个局面，如果超级出棋的话，黑棋这一跳这盘棋一旦这里打劫这一跳，这个局面还有很大的变数，白棋不一定能赢，
而实战是他把自己先下车铁板一块，利用你的优势心理下车铁板一块，然后再开劫。那这个时候确实黑棋已经没有任何办法了。却可以看见这个邱俊啊，这个确实是一个这个不动心啊，这个真的是非常厉害，一颗平常心和不动心，先把这全走掉，把变化所有的地方，利用你的优势心让你来帮我减值，你觉得赢了，我看到棋我不出棋，等这些变化你觉得赢了以后，等你这些全亏完以后我再出棋。这个出棋我们没有办法，实际上只能打这个劫。由于本身他吃这个我们可以搂打，对吧？但现在有了这个子以后，只能双方就形成了一个劫争，提黑棋提，白棋还能粘在这开，黑棋这跳完一下，白棋一字，然后只能开始打这个劫。这白棋白白出现了一个多少步棋的劫，白棋打赢的话，白棋增加了一二三四五六七十七二十五，然后破了黑棋十几目，这个白白出现了一个三十五六目棋的劫，那这个对于黑棋来说打击太沉重。如果是这里不是这样的话，黑棋还有机会，但实际上下成这样的话，这个黑棋太苦了，胜面已经剩少了。下成这样，这时候是在下了一步以后，如果换我上场，因为他们两位棋手都已经把这些棋下完了，这真的已经没有办法，很困难了。提劫，白棋虎，白棋走，白棋提，这时黑棋真的特别痛苦。像如果尽管现在形势不利要拼啊，但像这种挡对手也是有一定实力，也是相当有实力，像这种挡着找劫，对手肯定毫不犹豫削了，这肯定会无论如何要杀你，他不可能因为优势心理说你挡一个我还要硬你一个，这个是不可能的事情，只能没办法想办法先找损劫，跳过这输飞了，这被一粘的话白棋盘面要十多目了，这个亏得太厉害了，只能尝这个，利用对手可能的优势心理，看不去的心理，我将来是不是考虑冲了断然后再杀一杀，只能死马当作活马医了。白棋实战也丝毫不松懈，挡住你先亏就让你先亏进来吧。然后当他找这里的劫材的时候，内心还是很崩溃的，黑棋冲，这都是极损的劫，但为了打赢这个三十五目的劫，这也没有办法。白棋先找这个上面的劫，先把这个断了，然后提，这断也有点损，其实没有必要，还是应该先找下面。黑棋是拼命的制造头绪，白棋吃一下，提，黑棋搬。这个时候确实很困难，这棋白棋立，这白棋本身劫材实在太多了，这白棋好像之前少早就尖了一下，下到这白提，黑棋搬，这几乎都已经没有办法的时候，白棋吃，白棋找的都是不损的劫，而黑棋每找一枚劫都特别痛苦。接下来黑棋又面临一个劫材干枯的一个困难，因为白棋全局铁后，像这种劫都不是，这都不可能是劫，这个也太损了，这个走这个，而且白棋有可能不硬，白棋就把这个劫摘了，你如果渡过，白棋随时只要打过这棋，黑棋就输了。如果立的话，这个计算并不难，白棋一立，这气无论如何也杀不过。我们可以简单看一下，黑棋如果走这个，白棋点，走这个，白棋再点，这黑棋几乎就没有气，白走这个，甚至就点 A 提，白就一吃，黑棋就一二三气。如果拐的话，白棋就走，黑棋同样没有气，再一打吃，这应该说都是非常简单，这个没有可能没有变化了。所以十二黑棋搬这个，就当时已经是内心充满了绝望，但这时白棋出于优势，白棋把这个劫消了，
黑棋没有任何棋，黑棋断白棋就走，黑就跟着走就行。这个白棋没有什么棋，随时而且白棋可以开这个劫。他可能对手觉得优势心理，然后这劫一应，这劫一应以后确实产生了一定的变数。黑棋提，其实白棋这棋什么时候想通了，把这个子吃了，黑棋肯定就输了。而黑棋现在做到的一定要把劫打赢，而且要在劫打赢的前提下把这个子给连回来，连回来里面有杀气，这就会产生一定的变数。现在黑棋肯定没有办法直接走，直接走的话劫就不利了。而白棋什么时候想明白把这一吃，肯定黑棋就输了。白棋先把这个劫走了，这其实找劫的过程中白棋也有些问题，白棋肯定应该先找一些让黑棋看不清的劫，比如说先立啊，或者先断啊之类的，而这个都是绝对的劫材，把这些绝对的劫材走完，万一以后出现了一个更大的劫子的话，这些都用不上了。所以下的还是白棋在这找劫的寻劫的过程中还是多多少少出现了一定的问题。黑棋断又是很好的一枚很舒服的一枚劫材，这是白棋已经不太敢吃这个，吃这个他可能觉得已经有点看不清，其实也没有什么，但当时在这个也退了，那别说这个了。黑棋提，从一个惯性思维讲，他肯定是会硬接的。白棋立，黑棋，白棋断多接。那也吃，白棋走这个，黑棋走这个。这黑棋本身应该说是可以赢得非常轻松的一盘棋，就是因为一个不注意的一个地方，导致现在下的特别的苦。白棋粘，其实黑棋下面一手，我觉得可能是最后的败招，因为在这个局面下，正常下肯定是已经输了。实际上黑棋打吃，这个是用正常的角度讲，这是无可厚非的一手棋。但这个时候黑棋只能是诱敌，怎么诱敌呢？我觉得黑棋这是要往这拐。从目数的角度讲肯定是拐好，但如果从劫材的角度讲，这个拐会给白棋多很多枚劫材。而现在这个棋白棋提劫，黑棋粘，黑粘，黑走，黑棋提。从劫材上白棋这时可能会点，黑棋现在一定要引诱白棋跟你打劫，如果白棋什么时候想明白了把这个吃了，肯定输了。但吃，现在他吃确实需要下决心，因为这两个交换明显亏了。黑棋把劫消了以后，这里将来一虎，这里的目数亏得很多。黑棋一定要是要用一种特别顽强手法来引诱你来跟我打劫，尽管这是一个黑重白轻的劫，但简单的清消劫材以后就输了。白棋继续找黑棋，这样的话黑棋可以取得梦寐以求的打吃这个，把这个当做劫材。这一粘，黑棋再提劫。白棋走，白棋可以再爬一下，然后再走，黑棋再找这冲之类，甚至还要考虑用这里的劫材，边收空边来跟你打劫，这样黑棋才有万中求一的取胜良机。可能这样下的话，黑棋赢面是最有赢面的。所以黑棋，我觉得这手棋从棋理上讲绝对不应该走这个，但在目前，尤其是在一个36棋里面，我觉得这已经是败战棋，这已经是肯定要输了。这几乎其实是要用一种美人计的办法来引诱这盘棋，就我先把这里给把这个劫材让你多出三四枚劫来引诱你跟我打劫，如果你吃的话，那你这下明显就亏了，从目数角度讲亏了。实际上黑棋中规中矩打吃这个，那也说明我们的女棋手陈思，当然是应该说我认为是目前中国业余最强的女棋手了，她是非常有实力，但在这种地方她可能还是中规中矩了一些，如果再拐的话，我觉得那肯定是更有机会，因为这样这盘棋现在正常下的话已经是输了，只有开始在败中求胜吧。但黑作为黑棋来讲，确实这时这个都拐吃，不可能让黑棋连找两枚劫材，粘完以后再打吃这个，再提劫，这个太难，这白棋还是会吃。所以在这个局面下，实际上黑棋提以后，白棋一看这劫确实也打不过了，白棋就顺势把这一补，这黑棋我感觉
胜率就大大下，这本来可能还有10%的机会，被这个吃完以后有可能就变成了1%。但这个不能说是有问题啊，只能说这个机会会更多一点。黑棋提劫，其实这样下的话是一个黑棋盘面稍好的细棋，这可见几乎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这后半盘发生了些什么事。白棋白白多出了一个平白无故出现了一个劫争，然后通过劫争走到了挡和吃两手棋，对吧？然后还盖白棋下，那几乎白棋在这一带几乎得到了一个完封，然后这样才是一盘盘面细棋。而如果黑棋在这里稍微忍耐一点，或者稍微再仔细一点的话，没有这个劫争，说明廖行文当时的一个判断，形势判断是绝对没有问题，他只是没有想到这里空里有棋，而对手确实也是非常有经验，先把外面全部走掉以后再出你棋，却只有这样，而黑棋却没有抓住这样一个机会，就引诱你打劫再来逆转。所以这也是只能发生在中国围棋之下这样的一个接力赛的赛制之下，确实有了这样的这么多的一个故事。让白棋冲，一直挡，走这里，白棋长，一直顶。这个时候其实白棋顶的时候，黑棋应该要干这样一件事情，这棋还是因为是输棋的缘故，黑棋要走这个，走这个白棋如果冲，黑棋要退，白棋搬，黑棋 再像实战这么收官，这区别就等于是白棋冲了一下，因为冲完一下搬一下，其实跟这黑棋搬不搬一下其实没关系，因为本身冲就让你损，这个黑棋不损目，如果实战不冲的话，白棋就要加进来，就白棋就会加着收官，加着收官了，黑棋有点受不了。然后如果黑棋走，白棋不肯亏目，直接打吃的话，黑棋有这样一个手段，黑棋可以做劫。这确实是输棋的一个下法，但只有这样才能唯一去争到这个唯一的一点可能性。利用劫材这里优势，黑棋现在有利、点之类各种的劫材，其中这个点又很舒服，比如黑棋利、点。白棋如果走这个，有可能有亏目的可能性，因为一旦气被收紧。这有个双活，白棋若走这，黑棋又多出两枚劫材，另外黑棋这种搬粘都是很舒服的劫材，如果再走成这样的话，也许会有一丁点的胜面。但这个下法都是一些非常，包括刚才讲的拐这个，包括这个搬了做劫，都是一些非常规的一个下法，在正常的一个对局的一个思路中，确实挺难去发现的。而且要知道这是一个接力赛，陈思也就是刚刚上场，并没有完全是一种像平时对局中我们一直处于一种劣势的一种悲观的一种心情中，而他只是一种像抱着一种正常下的一种状态。实战走完以后，白棋一加，这个黑棋应该说是几乎最后的胜机也没有了，本身搬一个还有一丁点复杂，这个很机敏搬粘，如果再跟着硬的话，这个也没了，搬粘很大，其实搬粘价值不一定比这个小，这个搬的话有逆收多少目，我们可以看一下，白棋一加一吃，这里黑棋只剩了五目棋，点到这只剩五目棋，而实际上白棋走这个，黑棋有1 2 3 4 5 6 7 8 9 10 11，这个等于是1 2 3 4 5 6 7 8，刚才五目等于黑棋增加六目，白棋减少了两目，这个是等于一个逆收八目的一个官子，当然白棋收的稍微有点问题，本身应该这样好，这是一个确实白棋已经是处于一个极度赢棋的状态下，他已经不知道怎么下，他连扑都不敢扑了，因为扑怕什么万一有什么看不清的，可能是一个接力赛吧，一个围棋下这盘就特别关键，输了的话很有可能会被淘汰，赢了就有可能取得小组第一，所以他连这个风险都不肯冒，本身这里是扑一下是将来定型是这样的，黑棋吃，白棋走这个，白棋亏了大概1/3目吧，这里就亏了1/3目棋，这确实不影响胜负，但本身这个搬粘等于现在走成这样的话，有先手八目的价值，现在八目就约等同于后手16目，而即使扑一下的话，这个官子有先手棋有2/3目，非常大，比这里其实都要大，但作为黑棋来讲，因为黑棋如果要逆转的话，只能留着这个不收，先把这个搬了做劫，把白棋打，把这个当做劫材啊，那确实是对于黑棋来说难度非常的高，白棋随时想通搬一个黑棋就要输了，
这有个加 H 几再加。白棋这步顶也是有些不知所云，这白棋还是应该把这个吃了，顶这里白棋稍亏了一点，但这点亏已经是不影响胜负了。一粘其实等于是黑棋没有搬到这一下和没有吃到这一下，这两下没有走到的话，就最后的一点希望也破灭了。这应该就是一盘盘面黑棋稍好的局面。这个其中黑棋这步棋稍微损一点，可能应该是走这个，靠这个或者跳这个目数会收的稍微便宜一点，但这却差了一两目棋，确实也已经不影响胜负了。比如说我们可以看一下，就算靠这个点跳这个再一顶，白棋冲黑就可以通过这样过，这样的话白棋里面只有六目棋，而实战黑棋选择的是靠这个，被白棋一虎，黑棋长，白棋走，黑棋打吃，白棋里面八目棋，但这样是一个黑棋先手，黑棋先手八目，但这里又差点目数，这里白棋隐藏的有点目数，应该说这里就大概差了一到两目棋，一目棋多一点。这也不影响胜负，最后是黑棋盘面三目输了四目半，二有四分之一子。应该说最最主要的，通过看这盘棋吧，应该最最主要的还是一个专注力吧，就尤其优势的情况下绝对不能有丝毫的大意，尤其是对方下出了一些可能是令你匪夷所思甚至觉得对方有些臭的招法，那就更应该引起一个警觉性。实际上就是因为这盘棋我们对整个团队吧，对这两手棋的一个警觉性，看到别人损了以为是别人失误了，其实是别人有好棋。而幸好这盘棋尽管我们失利以后，后面两盘我们都获得胜利，最后普陀队是以五战全胜的成绩获得初选权，而我们上海静安寺街道队也以四胜一负的成绩获得了小组第二，也同样获得了总决赛的资格。好的，非常感谢大家收看这期的节目，我们下期再见。